在基肽的下一张，主要是增强 ATP 生成，为肌肤提供能量，并且呢保护，回来一下哈，保护皮肤细胞免受破坏性游离基的侵袭。这个 ATP 很多人我相信很多人了解了，就是没听说过吧？就是 ATP 它是个体内的能量分子，它储存有很高的能量，就在那儿存着。如果体内不知道里面提东西，马上要提东西的时候，它就立马就去调出 ATP 来 ，ATP 分解产生能量。下一张。菠菜这个菠菜退出很有意思，实际菠菜呢，就这太常见了，我们一天吃好几个，吃都吃腻了。但是呢，它在里边有一些特别特殊的成分呢。下一张，我们发现再来。通过我们去做那个，最前面说做那个生化这个分析的时候，发现它能增强肌肤的能量，保护皮肤细胞免受氧化损伤，以及辅助这个修补线粒体的 DNA。下一张，宜兰芥精华同样也是能辅助修补 DNA 损伤。大概你看，在最关键的就是共同的话题，就是第一，那个中和游离基的损伤；第二，那个保护 DNA 或者修复 DNA；第三呢，提供能量。产品功效，刚才我们也说了，特别是那张皮肤弹性的那条曲线，通过你皮肤弹性的测定，刚才说我看的时候时间可能差不多，我就快一点说。大概底下有几张 slide， 我快的过一下啊。那个焕肤产品，第一，我们知道皮肤细胞的更新，它是那个20岁的时候，它大概有下一张，20岁的这20天需要20天吧，然后50岁呢大概需要30天。下一张。接着过，我就讲一次了哈。就是年轻的时候，我们看着它那个皮肤里边是角质层的，不光滑，很紧密。再下一张，如果在那个干燥或者老化的皮肤，接下来角质层会变糙、变灰暗，皮肤表面更新减缓。再下一张，就物理法去角质，实际就是大家都有经验了，拿个粗糙的表面摩擦，这是一种，或者用酸性化学溶剂给它溶解了，是这样的。当然有各种不同的不良效应。这几年比较流行了，它叫那个 peel， 就是说用高浓度的酸。这是必须得在皮革医生指导下才能做，然后呢就是美发焕肤，美发焕肤是一个特别有意义的，我快讲一下哈。因为这个角质层里边它有很多桥粒，这些桥粒呢它是一个蛋白质结构，接着来那个它蛋白质聚合体呢，它把这个细胞给连接起来，然后下一张，在这个老化的皮肤呢，它表面看着粗糙，并且特别厚，变得特别厚。这样来呢，用美发焕肤的特点就是说，用酶来降解桥粒，减低细胞粘结作用，释放表皮死细胞。再来一张，然后我们看这红小点呢，就是说酶的分子在表面，然后逐步的渗入皮肤，让它作用，慢慢的就把那些桥粒细胞给降解了。降解以后再来，然后它就会把表层这些死细胞释放以后呢，就可以看出来，再来，我这样，这生成的目的呢，就是让那个更鲜亮的皮肤显露出来。所以在这产品的主要成分呢是天然蘑菇提取物，含有酶类的成分。这样再来，白内费的功能是温和除去角质层表面死细胞，以及显露更新更年轻的表皮。再来。它独特性是模仿肌肤内代谢酵素的作用，因为我们的皮肤内部本身就有一种这样的酶，然后它呢还有自动停止机制，就是说因为它是跟细胞皮肤 pH 有关系，这个酶在 pH 低的时候它特别活跃，那皮肤内部呢表皮 pH 比较低，再低呢皮肤 pH 比持续增高以后呢，它就会失去这种作用，这样它就不会对皮肤深层造成损害。它所以呢，天然安全的，快过一下。刚才我看这个时间可能差不多该到了，我说的太慢了。产品功效呢，皮肤看起来更年轻、更明亮，使皮肤更细致，减少肌肤的沉暗，防止肌肤粗糙。然后
感受几乎从未有的柔软平滑细嫩以及明亮光泽，然后专业级保护，安全有效。这里大概是我讲，可能各位可能都看到这一点哈，就说快过一下，还有粗糙度从触感和视觉明亮度、细皱纹、暗斑、肤色均匀度和毛孔尺寸，在6周以后，所以有明显67%、34%、90%，就各种不同的这个 improvement 叫什么改善。然后再下一张。然后在消费者认知的结果，让他们试，就是6个礼拜以后，每礼拜用2次，试完以后发现他皮肤变得更光滑，皮肤变得更柔软、更年轻、更白、更健康。所以用后瞬间，我们看到用后瞬间大约93%、94%、63%、79%，很多人马上在用后瞬间就能感觉到这个效果。然后在6周以后呢，99%、99%、84%，就很多很高的这个百分比，大家都感觉特别好。最后一个最底下一个是那个再来一下啊，对总的结果感到满意的97%。好，快看一下前因后比较，再来，再来，这是他的皮肤，然后再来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，那个使用6周以后，皮肤看起来更光滑，然后再来，同样这是另外一个人，注意看他那个也是放大以后啊，使用6周以后呢，毛孔变小，皮肤变白，这有特别明显的效果这最后一张 slide 啊，就是说实际上看来说那个他使用的过程，他是在洁肤以后。用这个产品，用完以后呢，再用 toner 有调肤、修护或者滋润。下一张。好，对不起啊，说的太慢了，但是谢谢各位。